今年清华大学拢会伫咧校园内面整理出一段时间无人徛的铁马，经过公告了后，找无主人就会开放予校内学生甲员工领用。今年当中有447只的旧铁马，今透早就吸引袂少人来现场排队啊。还未到8点，活动开始的时间，现场已经排满要来领用铁马的学生。排上头前第一名的学生讲，为着找到家己介意的铁马。昨暝9点就来现场排队，9点下课我就来了，顺路这样。所以今天有找到自己的喜欢的吗？有。你觉得这个学校活动办这样活动怎么样？非常好啊。怎么说？就是让我可以不用大老远从家里牵一台车过来，就是很方便。这个活动还不错，就是让这些没有人认领的脚踏车，就是可以被需要的人再利用到。现场还有一台打满学校停车证的老铁马，顶管有打民国96年的车证，到打已经有17年历史。我觉得很酷哎，居然可以在这边找到这种联名款，赞！清华大学指出，学校逐年都会整理出校园内已经无人使用的铁马，其中有真侪拢是学生毕业了后无方便驾照所留落来的。今年拢总有447台旧铁马，希望透过活动找到新主人。后各会开卡踏车被拍算去。每年在毕业季之后，就会开始清理校园内没有使用的脚踏车。那最主要的目的呢，是让车子可以循环利用，达到环境永续这样的概念，也让车子找到新的主人，有重生的机会。经过领用的铁马，现场也有提供免费保养。派去的铁马，学校也会斗3天安排修理。学生拢学了讲，真正是俗个大碗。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。